了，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凯度广场酒店，在宜兰头城这边，它对面就是 OA Hotel， 就是我们之前有来拍过的 OA Hotel。 然后在今年的三月开幕的是凯度广场酒店这一间，他们是主打不同的客群，我们今天就来去开箱这一间吧。这个的办理入住柜台是在二楼，所以如果是开车来，他可以直接从那边有一个斜坡这样子开到二楼。我们停车停在地下室的话，就可以搭电梯到二楼办理入住。他这个从一楼一进门的右边就是一个 Kids Club， 然后里面就有很多东西玩的。我们等一下晚一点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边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木头的装置艺术。那我们在一楼这边呢，除了有那个 Kids Club 跟这个装置艺术，然后他一走进来，还有一个很大片的休息空间。然后上面还有一个鲸鱼的造型，感觉是会。She said you know me, you can find me at the halfway cone by the open phone。 你看它这边里面就是做的跟像是在游轮里面一样。酷啊！你在它这个地方，你就可以坐在这边，然后有一个好像游轮，然后哇，好像可以看到鲸鱼。对。它这种游轮造型哦。这太 cozy 了吧！它这边的大厅啊，设在二楼。二楼这边一进来呢，就把它设定成一个船的甲板的样子，让人家坐在这边呢，就有一个甲板的感觉。然后前面就有舵，然后看着这个鲸鱼，这鲸鱼是会动的。它这边呢还有迎宾的饮料，在等的时候就可以拿饮料来喝。这边呢还有卖一些像是宜兰的伴手礼啊，来这边就可以买。Knock off pipe, phone starts to ring, but it's all in my mind. She said you know me.现在到了我们的房间1013，给你打个卡。哇，很有海洋风哎！这里的风格跟另外一间就不一样了，好像是在海上啊！你看，我们好像在海上。哦，有一个鲸鱼。哇，这里真的是很有坐游艇，然后面海房的感觉。而且它这个装潢都很活泼哎，颜色搭配的很好。一进来，它的床啊，就是超过 king size 的大小。超大的，然后它这边啊不是用一般的床架，它这个就是连接在一起的，它还有这个浴袍，这个就是等一下去那个泡温泉的时候可以穿哎、欸。你看它这个床头柜，还有很多充电的地方，然后还可以在这里开控制你要的灯光，还有两个 USB 充手机的。对，它这边除了床的空间很大之外，它连这边的空间也都很大的感觉。对啊，它这里感觉很空旷哎、欸。因为一般去外面住宿的话，就是可能床呢就占了2/3空间了，然后剩下的就是空间就没有到很多，然后哇，它这边就还有一个完整的一个客厅。对啊，它真的很大，它这个就是床铺啊，你躺起来就是马上就看到这个无敌海景，对不对？它这个设计就是让人家这样子起来就看到海景。因为我看到它这个窗帘也是建成海洋色的窗帘。对。啊。是我当时说。真海景。好海景，美人鱼的尾巴，好大的阳台、哦哦、你看下面飘飘河、嗯、好酷哦，哇，好大，而且它那边都还在盖。它这边有几区呢是目前还没有完工的，像是这边，然后那个教堂现在还没有开放，之后这边就会再更开放，就可以让走去那边散步。晚上走去那边散步感觉不错。然后它这边呢有大部分的房型呢全部都是可以面海，然后看龟山岛这样子。因为它这边就是主打的是游艇饭店、嗯、所以大部分就会一开窗户就是海，就像是你在搭游艇一样。来看一下它的浴室，这里的浴室就是洗手台是放在外面的，这里是马桶，有免治马桶、哦、必须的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冲澡的、嗯、哇，这边冲澡很大，你看右边我看右边，我看到的泡澡的，对，女孩子最喜欢的蛋形浴缸、欸、泡澡的还就是这样看到海景这样、哦、对不对？好棒哦，还可以看电视，然后又看到海景。你看我这窗户就是可以在这里看电视啊，又看海景，是不是？之前我们去住那个 OA Hotel， 它就是没有浴缸，因为它主打的族群是不一样。然后冲澡空间也是很大。对，看它用什么洗发精 ，DHC， 日本的 DHC。然后有这个饼干，这不是补给品吗？哦，这里面还有附饮料。
然后看一下它柜子里面拖鞋还是这种的足席拖鞋，我等一下就要换这个，而且还有大小双。Lover, not a runner, so I think I'll let you kiss me one. She said, 那我们现在来看它户外泳池，然后它的开放时间是7点到晚上6点。然后它这泳池呢是在它一楼的大厅的外面，一楼呢就是接待团体客的一个入口。然后这边呢就是它的户外泳池，而且它户外泳池很酷哦，它前面那边还有那个飘飘河。然后你看它每一个房间都还有提供这个小手袋可以拿。你可以放手机啊、防晒乳啊放在这里面，然后带下来这里。好，这边可以拿浴巾，然后还可以拿冰水或者是常温的水。它这里的游泳池的水是用海水，好酷哦。主要呢，就是因为它这边有开放让小朋友来。小朋友呢，可以在这个安全的水域下面呢，就可以体验到，这海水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。来这边呢，就是可以感受到，海水是个什么样的味道。Phone starts to ring, but it's all in my mind. She said, "You know me. You can find me at the highway cone by the open phone. I'm a lover, not a runner, so I think I'll let you kiss me." 那我们在晚餐前呢，先来他们的浴室，在这里有一个酒吧，可以先喝点小酒。如果预定天际楼层的房客啊，的1泊20是包含这边的用餐。一般房客也是可以来这边的酒吧喝酒，江正成亲自指导的餐厅哦。没错没错，这酒吧其实就在前面这边。啊，它的话是比较清爽带气泡口感。那第二杯的话，刚才我放的是山芋。它这杯呢是 Negroni， 它除了 Negroni 它基本有的调酒在里面之外呢，它还有茶香，还有可可味在里面。好喝，尾韵有一个味道，有一个香味带出来的茶香带出来一个香味。然后这边是行，然后这边调酒命名有几种蛮有趣，像是山，像是海，像是森林，各种不同的就有不同的风格风味的调酒。然后他们还有一个小菜单，然后这个菜单呢是一季节不同，季节也会有不同的样的食材做出来的。对，那这间餐厅的设计理念呢，因为它这个饭店本来的设计呢就是以一艘游轮当作设计的，那所以呢它这间餐厅呢就是右边呢就是想象的它是一艘游艇的船边，左边呢就是大海，那这边呢就是当船碰撞到大海的时候呢会掀起一些水花泡泡这样子，上面就是有泡泡，这就是它这间餐厅的设计的风格。好，那现在是晚餐时间，我们现在准备要来吃他们这间buffet的餐厅。然后它这边总共有3间餐厅呢，都有三种不同的主题。进到它的餐厅里面呢，就可以感受它每一个不同主题的风格。对，那我们今天吃晚餐就是buffet，我们去看。buffet 这边啊，旁边就有一个小厨房，就是可以给小朋友在这边玩啊、做甜点啊之类的。它这边最大的特色呢，就是大人在那边吃饭的时候呢，然后他们这边就会有人陪小朋友在这边玩，可能就是玩他厨房的东西。然后这里会有人带小朋友做甜点。那他们做完甜点之后呢，他们就可以带着他们的甜点呢，然后回到他们座位上面吃这样子。那里还有小小厨师的衣服。他一进来这里啊，他们这里因为在渔港旁边嘛，很有特色的就是他这里是一区的海鲜，然后还有生鱼片。生鱼片呢，它就有非常多种不同的食材，干贝、虾。虾子、花枝、章鱼，然后这边也有这么多种不同的。然后想要做成冻饭，这里也有。然后这边有握寿司，食材也是非常的丰盛。那左边这区就是饮料区，饮料这边也是不用另外再付费的。然后它连啤酒啊、果汁酒也都是不用另外再付费的。这个小果汁，都是小朋友爱喝的，小朋友喝、大人喝的都有。就是他们的熟食区，对，熟食区刚有看过了一轮，哇，很精彩。对，
每一道看起来都很好吃的样子。对，然后还有一个很特别的，就是他们这里有烧鹅，在过来这边呢，就是他这边有这个泰式的船面，就是可以选择自己想要吃什么样的料，然后请师傅帮忙煮这样子。然后还有煎烤类的，是在这边，他这边还有煎的干贝跟煎的牛排，也是在这边。这边呢还有宜兰的特色料理，这个叫做西卤肉。这里有一区呢是给小朋友吃的东西，大部分都是小朋友爱吃的。然后他这边贴心哦，有做比较矮的一个设计，就是让小朋友可以方便拿。然后这边都有小朋友的餐具。冬阴功汤，然后还有这个锅皮蛋要煮汤，然后它这里可以选自己想要的料，然后放在碗里再汤里下去。然后还有绿咖喱、红咖喱，这个呢据说是在泰国南部一个叫河爱的地方，这个鸡翅在那边是有名的。然后这个下课烤肉呢，就是听说在泰国下课的时候呢，路边就会有摆这样子的烤肉，让小朋友想要吃的时候来吃。然后饮料区还有一个就是它有新鲜的榨果汁。然后这边是水果区，水果、甜点、冰淇淋。你看它这边就是分三个吧台，泰式、水果、甜点，然后那边是海鲜，然后在前面那边呢就是一些热食。然后我觉得它分这样三个方形的吧台很好，因为这样就不会很挤。这边的海鲜选择真的是超级无敌多，很多种种类，真的是很多。它生鱼片也是很新鲜，而且它都有用不同的盘子啊。那边有一个厨师，有客人要拿的时候，他会提醒你说：“哎，你那个是熟食的，确定生鱼片要放一起拿、啊、这样子。”然后他就会再另外给他一个小盘子装，觉得这蛮贴心的。我刚吃这个干贝，甜好吃，海鲜就很多种。刚刚生鱼片真的是很多种，然后他就会一直补。然后我们这里还可以看到人家在冲浪，好吃吗？好吃啊！然后我刚刚吃了一个花椰菜，我想说这很普通花椰菜，应该就还好，就一直还有调味过哎，不是随便弄的哎。来吃牛排，好嫩啊，对吧？超好吃的哎，拿了好多轮。对，而且它这里海鲜超新鲜的，海鲜真的是蛮让人惊艳的。对，我觉得如果它之后如果有开放这个餐厅啊，可以对外的话，花那个钱我都愿意来这里。对，其实我觉得可以。对，很可以耶，但是蛮值的。如果说喜欢吃海鲜的话，它这边的海鲜有超多种选择。对，然后它其他的料理啊也都很棒，然后那个牛肉啊入口即化，很好吃。你拿了超多次的。对，像牛肉啊、烧鹅啊，我觉得都很不错，还有烧腊，然后它泰式也不错。然后它饮料有超多种可以选择哎。对，有酒类啊、果汁啊。对。当下吃什么，想要配什么喝的都。晚餐之后，我们来他们一楼这边，这里有一个 Kids Club， 然后就是很多东西可以玩的。这里感觉不只是 Kids Club， 连大人在这边都可以玩得很开心。就吃饱后呢，想要走走，或者是想要消化一下、动一动呢，就可以来这边，非常多种东西可以玩。你看这个超酷的，超酷的。这个迷宫，这个迷宫超酷的、看，在这里好像很矮，对不对？墙壁很高。看我走在后面，超高。这里是个大人小孩都可以玩的地方哎。Switch 可以接，然后还有一些桌上型的游戏，然后还有桌游，然后那边有篮球机，这里还有投篮机，然后还有一些电动游戏机，然后那边还有乒乓球跟小高尔夫球，还有撞球。那小高尔夫球很酷哦，它有很多种不同的洞，对，就很多不同的挑战可以玩，而且是个很奇妙的一个东西，很奇妙的什么？很奇妙的高尔夫球的道啊。对。三楼这边
呢，就是有健身房跟温泉。然后它开放时间是早上的7点到11点，还有晚上到11点。这边右边就是健身房，然后左边就是泡温泉的地方。好，那我现在先去健身房运动一下。快木的香味，因为它的装潢是用那个快木。如果是早上泡的话，它就会有海景的 view， 然后现在晚上就是看不见这样。女生也是有三个池，三个温度吗？对对，有三个温度，然后还有一个冷池跟桑拿这样。很棒，很舒服，很舒服。它真的是温泉，因为是手都没有走掉，嗯，很舒服。对，所以其实这里不只是夏天可以来，冬天也可以来。它之后会有户外的温泉，我觉得那就更适合冬天来泡。9点半，睡太好了，太舒服了。嗯，然后我们现在才要来吃他们早餐的 buffet。只要前一晚有泡温泉，就是睡非常好。而且我们虽然面太阳，但它的窗帘不会让太阳晒直接晒进来，因为它有两层窗帘。对，非常舒服。然后我今天早上呢，我就是直接去阳台那边，我就可以拍到日出这样子。很多种的面包。哇，它面包做的很可爱啊，小小一颗。甜点，然后那边有素食区，早餐也很多种汤类。这边是素食区，我们昨天晚餐的时候，这里也是一区的素食区。对，这里也是有泰式料理区，早餐也是。然后它这边也是有中式的粥，然后还有一些中式粥的配料。它这里很棒，不管早餐或者是晚餐的，它都有现榨果汁，直接用水果榨的。然后它这边咖啡，然后喜瑞尔，还有一些小朋友喜欢的果汁。熟食区这边也蛮丰盛的，对早餐来讲，熟食准备这么多也是蛮多的。看起来又是可以从早餐吃到午餐的事。然后它这边熟食区啊，现煎的还有萝卜糕啊、荷包蛋啊、培根啊，这边还有一些蒸笼类的东西。我觉得他熟食蛮厉害的，其他饭店我可能比较少拿熟食，就是看到不会特别想拿。然后这一家我觉得，因为他的熟食都很新鲜，看起来我会想拿。我是有拿很多他们的粥的配料，我还有拿很多蔬菜。就他这边蔬菜种类选择很多，我早餐喜欢吃像是蔬菜啊、优格啊，然后 cereal 啊这类麦片啊之类的东西。他现榨果汁我觉得不错，都是我喜欢喝的香蕉牛奶啊、洛梨牛奶。我觉得早餐有现榨果汁就是一件很棒的事情。我们那时候在 Gaia Island Resort 也是有现榨果汁，我觉得很棒。对。我们这次来这边宜兰乌石港旁边的凯度广场度假酒店，就是像是住在游轮里面一样，东西又很好吃，然后 buffet 超惊艳，然后那个飘飘河真的好好玩啊。那在饭店整体方面呢，我觉得它的设计理念非常棒，它就是以一个游轮为概念出发，在游轮里面呢，你就可以像是玩游泳池啊、玩游乐设施啊、看电影啊、吃 buffet 啊，这些都有，然后还有海景。那在房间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它的海景房就真的是无敌海景，整个就是眺望龟山岛，很非常漂亮，而且房间超大的。然后在吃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它的晚餐呢，它海鲜就是非常多种种类，然后非常多，非常丰盛。那不止海鲜，它连肉类的部分呢，它也是做得非常好。那当然它也有准备很多非常不同种的蔬菜呢，让大家都可以选择，觉得很不错。对，然后它这个一楼的游戏室啊也好好玩哦，就是吃饱饭啊就可以去游戏间那边玩，然后玩完之后还可以泡汤。泡汤的话应该算是全头城唯一一间有可以泡汤的饭店。对啊，很不错。嗯，那我觉得非常适合全家大小一起来。
不管是带家里的长辈或者是带家里的小朋友都非常适合来。对、嗯、然后也是我们这样子两个人来也很适合哦。那我们这支影片呢也会抽出房间当抽奖，然后我们下面的资讯栏里面呢也可以有折扣码，有兴趣的话可以用我们的折扣码去做预定。对，那它未来还会有其他更多的设施开放，然后我们也很期待它未来设施开放的时候会变成什么样子。那我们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啦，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分享订阅开启小铃铛哦，拜拜。